11月2日0时至24时，北京市新增报告2例境外输入新冠肺炎确诊病例，1例境外输入无症状感染者，无新增报告本地确诊病例、疑似病例和无症状感染者。北京已经连续88天无新增报告本地确诊病例，首都疫情防控形势总体持续稳定向好。目前国外疫情仍处于高发态势，再次提醒境外工作留学的人员关注当地疫情防控信息，工作生活中做好个人防护，保持安全社交距离，不聚集，减少外出，出现不适及时就医，不建议进行国际旅行。